没有呀，我们今晚一起吃饭。我今天晚上加班，你自己去吃吧。分手就分手，我们就300块积蓄，出租房留给你，300块归我了。小甜甜，我给买条漂亮裙子。小甜甜，我给你钱做头发。小甜甜，我给买项链。老鼠大哥，这是我孝敬你的。出去干工地赚钱了。出去打螺丝赚钱了。出去扫大街赚钱了。买个电瓶车方便我的通行，换张沙发，生活质量都提高了。换张舒服的床，朋友去读书，给自己更好的知识储备。我去继续读书深造了，为了更好的明天。我学成归来了，房子也换了。还睡什么普通床，我直接拉到顶配，这以后就是老娘的皇爷了。还骑什么电瓶车，我直接玛莎拉蒂，房子也换了。叔叔，这些年谢谢你的照顾，我不会亏待你的。房子也换了。你这个废物，这么多年了家里都还是只有这点东西，你看看你老情人。当年是我对不起你，求求你原谅我吧。滚吧。1, 2, 3, 4, play the game, let's